日前，乔欣在社交平台晒出一组球季私服穿搭美照，照片中她身穿米色毛绒外套，内搭卫衣，慵懒复古风满满，慵懒随性又美又飒，氛围感十足。乔欣通过外套搭配卫衣套装，也能够进一步凸显潇洒随性的气质。这种宽松的服饰搭配起来不仅很干练，而且很显瘦。这套搭配中出现了大量的米白色和黑色，用灰色作为内搭，也让其在撞色的和质感对比之下更有层次感。采用连帽款式，简约休闲，没有多余坠饰，给人的感觉更清爽大方。下身搭配浅色直筒裤，阔腿的裤型能够很好的修饰腿型，同时也能衬得双腿比例更加修长，气质更加的高级。遵循上宽下窄的搭配原则，显瘦又利落。乔欣的中分微卷短发也为她增添了一丝乖巧，整个人显得特别的文静，是千金大小姐没错啦，女人看了都羡慕啊。更多时尚资讯，欢迎订阅时尚风向标。